有一天啊，这个陪茶就开始抱怨，他就说啊，苦主啊，为什么人家的女朋友呢都有这种名牌包，或是穿的服装都是非常好看的这个定制款，他也想要一条名牌围巾啊，或是名牌包包啊。你的缺德我来评分。大家好，欢迎回到茶类审查委员会，我是委员长裴琛，我是副委员长小兰。小兰啊，新年快乐，已经进入开工第二天了。没错，你有领到开工红包了吗？没有。哎，有，我领到你的了。对对哦，我想说是工作单位不算，所以这个我还私人还是给小兰一个开工红包了。有收到。这个我们还是给的跟去年一样，维持呢就是一样的数字啊，我们没有减少嘛，对不对？没有减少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开开心心的工作起来哦。那新的年度呢，我们的茶类审查委员会当然就要用一些比较可怕的案例来跟大家分享啦。那本周要介绍的这个案组啊，可以说是我觉得很常在 PTT 的丑女文章看到，台南最常骂台女一件事就是特别的拜金，好像很常都听到说哇，这些女生就只是贪图钱财啊，才不是爱情啊，然后或者是啊，这个女生一分手肯定是去哈比的更有钱人的屌。总之呢，对于女性啊，有很多贬低的言辞呢，都是因为物质产生的。那今天的这一个类型，这个苦主，这个案主啊，算是一个很典型的会被喷的一个状况。但是我们的苦主和这个案主呢，两个人并不是男生和女生，都是同性。所以说啊，这个苦主的案主呢，并不存在于什么女生怎么样，男生怎么样哦，他们是一位同志爱侣。那我们就来进本周的这个案例介绍吧。本周的这个茶呢，我称它为攀比陪茶。为什么用陪茶呢？陪茶很深嘛。对，陪茶就是重度烘焙的茶啦。那通常呢，它不是绿茶那样清新的，它是它看起来比较老实一点的茶色，可是骨子有点黑啊。这一位案主和苦主啊，交往多年，两个人都从学生时期开始交往，都有一起打工啊，一起在外出租那个租房子，一起生活，一起上课。所以说啊，这个在贫穷里头成长的爱情，特别的单纯且让人珍惜啊。对啊，听起来很浪漫。对，非常浪漫啊，而且他们又是同性爱侣嘛，所以说他们对于自己的感情也很珍惜啊，就是很珍惜彼此的存在。你知道他们面对社会很多的这个目光嘛，还有很多困境，所以相信他们也是走过很多苦难了啦，也是彼此都是很认可彼此的。渐渐的，进入社会化之后，竟然开始有些反常的行为，让这个苦主啊，也就是他的这个伴侣啊，非常的难受。那我们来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吧。本周的攀比陪茶，再简称陪茶、哦。那陪茶呢，这个刚才介绍过，他们是一个同性爱侣。那他们呢，在大学实习，一起成长，一起打工，一起就是过着穷苦日子啊。所以呢，你知道在这苦主啊，他很常分享，就说啊，当时候的他们啊，因为家里比较穷啊，两个人家庭状况都是普通，没有办法给他们太多金钱上的资源啊，赚得来的钱呢，要付了房租，然后又要生活费，有时候约会，基本上就是月光族，很常见的。久而久之呢，两个人也学会了节俭度日，你知道吗？大家有说交往其实到后来最重要是什么？过日子嘛，就是要学会精打细算，柴米油盐酱醋茶。那没想到啊，随着时间渐变，他们到了这个大学毕业之际啊，有一天啊，这个陪茶本人呢，就渐渐的喜欢网购一些比较高单价的化妆品回来。那当然，作为苦主呢，看到这些东西啊，都是女生嘛，所以就好奇啊，也看得一眼就看出单价不菲，因为可能像我和你，我们有时候你买一些东西回来，我也搞不清楚，这个东西和那个东西好像长得很像，但结果这个要2000，这个500，就是会有这种状况发生嘛。但是两个都女生，所以两个人都有研究，就是说，你怎么有钱买这个叉叉牌的这个唇蜜，或是叉叉牌的粉底液？天哪，这不是这个精粹吗？那他就开始询问他的这个陪茶，为什么你开始买这么昂贵的保养化妆品？然后呢，陪茶就回答他说啊，
然后就朋友们啊，他们打扮都觉得很，他都觉得很好看啊，所以他也想要跟他们一样，而且他们推荐说这几盘都非常好用 ，CP 值很高，花一点钱犒赏自己没问题啦。那作为苦主，觉得说好啦，这点小钱我如果一直跟他计较的话，听起来也非常的说不过去，感觉很吝啬，就没有特别的去说哦，那以后不要买，而是说好啦好啦，那下次就要买这么贵的东西再跟我们一起讨论，毕竟我们两个人收入是有限的嘛。那到职场之后呢，欸，这个苦主发现啊，他的陪茶女友啊很常带一些比较高单价的小点心回来，他就很好奇的说，你怎么有钱去吃这些东西呢？或是怎么会买那么贵的甜点回来？那陪茶说，哦，没有啊，这是同事送的啦。那这个苦主就开始怀疑啊，欸，他是不是在外面，欸，跟别人有什么关系啊，或是是不是有绿茶的可能，绿了他的可能啊。忽然呢，有一天啊，这个陪茶就开始抱怨，他要说啊，苦主啊，为什么人家的女朋友呢都有这种名牌包，或是穿的服装都是非常好看的这定制款，他也想要一条名牌围巾啊，或是名牌包包啊。然后这苦主就说，可是我知道你很想要，但是我们在台北生活又是北漂一族，其实我们生活状况财务状况是没有办法负担得起的，要不然等到我们之后存够钱，我去帮你买也没关系啊。然后这个陪茶就说，你这样子就是你完全没有在乎过我的感受。两个人就因此产生更多的争执，而苦主也开始想，为什么他的女朋友转变得那么快，然后后来啊才发现啊，原来啊陪茶的朋友圈啊，因为他职场圈的朋友们每个人都是非常的盛装打扮，可能非常在乎时尚穿搭的，身上穿戴的全部都是过万以上精品服饰啊，总之呢就是攀比心就出现了。那也因为他很常，因为他在公司穿的比较朴素一点，就很常看到别人在讨论的时候有话题他无法插入，就导致他渐渐有一种被排挤的孤立感。但其实呢，那可能是他的心理作用啊。那苦主也是很难过，就是他女朋友变成这个样子，他也没有办法去介入，也不知道该怎么帮他，最终两个人就不欢而散啊。到后面呢，我们这个陪茶呢也是呢慢慢的进入一个纸醉金迷的世界，慢慢的跟一些比较有权势的男生啊，或是有钱的男生啊就交往起来咯。那苦主呢也就看着这个女友呢慢慢的从他以前印象中纯真的友人啊，变成了后来人家所说的拜金女。OK， 那本周的案例呢就分享到这里啊，大家等一下可以针对这个案例给我们一个发酵值，晚一点呢我和小兰呢就会进行一个评分啦。那我们来进入我们的审查时间。好，回到这个审查时间，小兰，你觉得这个陪茶值得多少发酵值？你还有你的理由是什么？我会给他四分的发酵值。四分发酵，可是你这样比出来是八分呢。Sorry， 四分。给他四分发酵值啊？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经济能力，就是他如果想要去追求好一点的，他们两个不适合，就双方的价值不适合的话，分开也好像还 OK 啦。拜金这件事情，想要比较好的物质渴望的话，是每个人的选择。没有错啊，小兰的论点就是认为啊，追求好的生活品质并不是一件坏事情，而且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追求。所以因此呢，在这个人生阶段性结束了，算是这个苦主啊结束了他阶段性任务。那我自己呢，这边给这位陪茶大概五分而已。那我给五分的最重要理由是因为啊，这个陪茶其实他的这个过程中啊，是可以观察出一些迹象的。就比方说他可能在他大学的末期，就是快毕业的时候，慢慢的有一点点物质化的倾向，就那个化妆品，对，开始买一些比较高单价的化妆品。我觉得缺德的点并不是他买这些贵的东西，而是他买之前并没有和他同居的对象去讨论，因为毕竟他们花的是共同生活费嘛，对，所以假设他这边钱少，代表这一方要多出嘛，对，那两个人家庭状况都不好的情况底下，你做这样的事情就有点自私，他也在占人家便宜，没有错，就有一点占便宜的感觉啊。但除此之外，我觉得陪他并没有做错任何事情。那所以苦主虽然很惋惜这段感情，但事实上啊，我觉得他也是可以放宽心啦，因为也许你们未来道路就是会走向两条完全不同的极端，所以说啊，只要放宽心看待这整件事情，未来他可以遇到更好的、更适合对他的对象，那陪茶也可以找到属于他的归宿。那我想告诉大家说，如果你今天因为你的感情失败了，你被甩了，或是你被提分手了，而去诋毁对方说他就是因为爱钱，他变了，他不爱我就是因为他爱钱。
以前就是这样，我就是看不清楚。我觉得对你讲的没错，一点是你看不清楚，但你是看不清楚你在这段关系里头和他的关系，你们两个没有好好磨合，你们没有去理解深度理解对方到底在改变什么，你只看到结果叫做你被甩，那这样子就是显现了你本人的局促了、而且有可能是因为你的不变才会让你跟不上他，没有错啊。其实有时候我觉得感情上面就很像我们在两人三角，如果有一方选择站着不动，另外一方就会跌倒吗？那跌倒那方你有两个选择，一个是等待另外一方动把你扶起来，另外一个呢就是解开那个绳索去找下一个更适合的两人三角对象。在这里提醒大家，就是如果你今天呢有碰到这状况啊，不要勉强啊，抢摘的果实怎么样？不甜。好，那但是呢有一个东西一定很甜，你知道什么？什么很甜？按下去的订阅会很甜，对，所以别忘记要帮我们干嘛呢？要点赞、订阅、加分享啊！每周的礼拜一和礼拜四我们准时上片哦。那有什么意见可以底下留言告诉我们。我是培森，我是小安，我们下周见，拜拜。影片结束咯，记得订阅、点赞、加分享，小铃铛也别忘记按咯，拜拜。